姑娘，来看看。姑娘，来串吧。 好漂亮的果子！先生，奴婢从来没有见过这种果子。少爷，您就行行好，给我买一串吧。多大了，还吃这种小孩子吃的东西？哎呀，就一串，喂！ 皇兄，你没事吧？眼睛用来干什么的？有危险不知道躲开吗？奴婢知错了，那奴婢先去前面给您探探路。有话不会好好说，那么凶干什么？ 我们说好彼此不离不弃的，你忘了吗？我答应过你，等我金榜题名时，就风风光光的来娶你。小茹，我来了，你嫁给我吧。好浪漫。小茹，跟我回家吧。哎，果子。 哇，好痴情啊！